千万不要。圆圆，这样的女人死不足惜，是你害死她的。你给她的钥匙是假的，当然是假的，连她自己那一条也被我掉了包。但害死她的不是我，是她自己。要不是她的贪婪，要不是太看轻男人跟对感情的不尊，她根本就不会死。楚圆圆身体流的血，跟她父亲楚霸天一样污秽。你是否要在此时跟我一战？其实你不用着急，因为终究会有一天我们还会再遇上的，而这一天绝不会远。糟了，要是洛无情真的像圆圆所说是杀楚霸天的人，那蓉蓉他们就危险了。为什么要追我们？知道你杀了扎木侠之后取去了他的石绝石，暗地里交给楚圆圆，但是我也早就知道这个女人是在利用你，所以我有心给她一个试炼。谁知道，不用再说，我明白你做的一切都是为我好。你明白就好。我想中原武林的人做梦也没想到，20年前用来买凶杀我爹的不义之财，最后竟然会落在我们兄弟的手上。楚留香现在怎么样了？我放他走了。您说楚留香他还没有死？人命不停，过于山水，今日虽存，明日难保。楚留香已经中了乾坤圣水之毒，命不久矣。你不是说楚留香是心腹大患，不除不快的吗？难道你下不了手？还是你已经把他当成你的朋友了？他救了我。你认为是他救了你？其实我也一直认为人性是没有善恶之分的。这些年以来，我跟义父学艺也有了不少的领悟。有时候我觉得很奇怪，也会感到恐惧。对或错，我并不在乎。我只怕我们所要追求的，恐怕要半途而废，全部都要落空了。苏蓉蓉他们呢？他们已经到手。那楚留香就不足为患了。大哥，你是不是什么心事？还是你觉得我们做错了？没有，绝对没错。路已经走了一大半，是对是错已经没分别，都要继续走下去，直到最后为止，是不是？那就好了，我要走了。和尚遇到乞丐，大家都没好处。有缘再见，洛帮主。哎，小二哥，请问一下，住在这的那位李姑娘和她的朋友是否离开了呢？啊，他们呢？早就走了。哦，那你是否有亲眼看见他们平安离去呢？嘿，这位客官，你知道我是店里的小二，只负责打理店中的一切，店外的事情您别问我。那么城中最近发生什么大事你总该清楚吧？譬如说有没有人因为打斗而受伤之类的？哎，小的真的什么都不知道，只知道昨天晚上丐帮突然不许城中人踏出家里半步，不知道干什么大事。李姑娘和她的朋友就是昨天晚上离开的。哦，
省点力气吧。刚才我已经仔细听过四周了，这四周根本连一点声音都没有，可见是非常荒凉和空旷的地方。就算我们叫破了喉咙，也不会有人听见的。就是没人听见，我也要骂他这个狗贼，想把我们三个人关在这种地方。不骂骂他，我心里的恨就难消。对不起，不是三个人，是两个人。我刚刚醒来的时候，苏蓉蓉已经不见了。她跑了吗？我想这个可能性应该比较小。洛无情应该是把她藏到第二个地方去了。她为什么要这么做呢？你不想想，如果洛无情把我们当成人质来要挟楚大哥的话，楚大哥就不能一次把我们一起救出去了。哼，那个姓楚的自身难保，好人当作贼办，我才没打算让他把我救出去呢。他一定会来。你怎么那么肯定？就凭他是楚留香啊，很多不可能发生的事情都在他身上发生过。他似乎对你很好。他对每个人都好。可惜。可惜什么？没什么。你快说呀，李红秀，你别给我打哑谜了，你快说啊，你快说呀。可惜，可惜好人不长命，楚大哥他中了乾坤圣水的毒，只剩下不到三个月的性命。现在唯一能够救他的，就是要找到偷乾坤圣水的真凶，然后向玄冰宫要解药。我不要他死。楚大哥就是这样一个人，如果你把他当作朋友的话呢，就一定会为他担心还有着急。现在我们唯一能够做的，就是向我死去的大姐祈祷，愿他在天之灵能够保佑我们，这样的话我们就一定还有机会能够见到楚大哥。今夜月色不俗，敢问洛无情是否有雅兴共赏？能够跟楚香帅一起赏月，是人生一大乐事。我洛无情怎么会错过？你早知道楚媛媛得到的石绝池是假的吧？贪心的女人本来就该死。会不会觉得奇怪？为什么我没走？因为你知道，只要你一走，就非得放弃报仇，而且要过着被放逐一般的生活。我说的对不对？仇我一定要报，没有人能逼我放弃。你能不放弃吗？中原武林欠我们独孤一家的实在太多，现在要我放弃，就算那天我将楚霸天杀了，我也只不过是为父报仇，一报还一报，本来就是江湖的定论，天下有谁可以说我错了？有一个就是你。你要我放弃是吧？可以啊，等我死了之后